就是这一只啦。很可爱，会不会讲话？最好不要让它开口了。人客来这啊，人客来这啊。讲得很好哎，为什么不让他讲？咖啡，咖啡，咖啡，咖啡。不好意思哦，他是说泡碟啦。咖啡。因为讲话有点闹哄，听起来好像靠背的。领导是人，领导是人。南辣椒，你伫讲啥哈？我别讲你。唔是安只，我你是。哎呦，你评你没较歹呢，你没个行家爸介绍你。我店里客人多了，进进出出，也不知道谁把它教坏了。咖啡。才想让你们带回去度一度啦。咖啡。阿弥陀佛，我佛慈悲，普度众生。那就麻烦两位师傅了。领导是人。干脆把它超度了啦。快。罪过。